啥家庭条件呀？冰箱一整2台，家里有矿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玉米粒儿，今天来给大家介绍我们家的一对双胞胎，就是这个卵生冰箱，他们俩长得一模一样，这个是哥哥，这个是弟弟，他是先来我们家的，所以他是哥哥。为什么弄了2台冰箱呢？因为我们家现在有2口人，1人1台。大师兄说我有洁癖，他不能给我用一个。以后呢，这个冰箱里面就放面膜、水果、小蛋糕。这个里面饮料、啤酒、大西瓜，谁也不干扰谁，谁想放什么放自己冰箱里，不要串我的冰箱啊！以后东西别放错了哈，这是我的，我这弄个标签。要不要我们再买个电视？你1台我1台，你不准看我的，我也不看你的。那天放哪儿啊？放卧室吧。那就1人1个卧室呗。你一个我一个，我住主卧，你住次卧。凭啥？凭啥？我都主卧。那既然都这样了，那不如再买一个房子吧，你一套我一套。那也得有钱呀。没钱挣呀。别说那些没用的，赶紧解释解释为啥有2个冰箱吧。这双胞胎。对，为啥有个双胞胎？刚才都是开玩笑的。什么家庭呀，整2冰箱，这么小的房子还整2这么大的冰箱，哪有地儿放呀？现在让我来给大家讲一下这是怎么回事。首先来说一下这个哥哥是1月初来到了我们家，因为当时我们想春节2月初的时候就在这边住了嘛，住了10来天，所以呢我们把家里的什么家电什么的都置办齐了，然后当时就用了这台冰箱。但是呢在使用过程中我们发现它每天会有几次，可能3、4次比较大的响声，就是一听就是那种不是特别正常的那种声音。然后后来呢，我们还叫了售后过来检测呀，其中的过程就不赘述了。反正最后的结果是，这个冰箱，也就是这个哥哥，我们要退掉。在决定了哥哥要退货之后，正好我又看到有一个地方在卖这个冰箱，价格呢也还可以，所以呢我又订了1台。现在呢，它已经来到了我们家。这叫大号练废了，抓紧点小号，跟养孩子似的，是吗？反正这个就是我们也已经插上电运行了，有1周了吗？差不多快1周了，没有出现那种异响吧？对。可能因为我们在这还没有长期住过那么1、2天，所以呢这1周或者2天我们会在这边住，看一看这个冰箱有没有问题。这台冰箱其实除了那个异响，其他的功能都挺好的，没毛病，什么制冷呀什么的，冷藏冷冻都挺好的。但就是那个问题，我觉得应该是一个很小的小概率事件，但是呢就被我们赶上了。为啥这还有2台呢？那没退掉呢？因为这1台人家还没来搬，马上就快来搬走了，现在已经给他断电了，我们的东西也都转移到这边来了。退货这事儿还得多亏了大师兄，都是大师兄在沟通协调。什么是沟通协调？都是我和他们干架。经过这件事，我得到了2个经验。什么经验？第一，买完东西包装千万别扔那么早，因为你有可能会退。如果有包装退货的很快，没有的话肯定会麻烦一点。第二，如果你买的东西有点有问题，对，一定不要将就，退。我是有点洁癖。什么？你有洁癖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为什么地你不扫，地你不拖，床你也不扫？那我看不见。那是什么洁癖啊？就是对东西要求比较高，但是对自己的环境要求很低。对。我信你个鬼！如果你买了一个大件儿，出了问题，一定让他去退货或者是换货，不要让他修，毕竟是新东西，修了以后心里很膈应，很不舒服。通过这件事儿，我对于装修也有那么一个小建议，就是其实家电这种东西可以不用那么着急买，因为它也不需要晾味儿什么的，大家可以在入住的前后再去购买都可以。但是前期去设计这个构造呀，或者设计这些柜子的时候，给那些家电留好尺寸就可以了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家电这个东西，大部分都会随着时间去降价的，因为它有更新换代的，有新款出来了，那老款就得降价。我后来买的这个弟弟冰箱就比他哥哥便宜了那么几百块钱。还有你像这个电视，我们都是在京东买的，有的邻居比我晚买了半个多月，人家就便宜了好几百块钱。所以不要去相信那些什么卖电器的说，哎呀赶紧买吧赶紧买吧，下个月就要涨价了。电器这种东西降价的概率还是会大一点的。你不是提前享受了半个月吗？那倒是吧，这就叫早买早享受，晚买享折扣。